陈站长、陈老，算我求您了。港外锚地那艘远洋巨鲨号满载15万吨铁矿石，今晚12点前如果靠不上赶位，我面临的是300万美金的违约金。300万啊！我倾家荡产也填不上这个窟窿，您就派一条拖轮把引航员送上去吧。黄总 ，VTS 10分钟前已经下了全港封航令，水面能见度不到30米，伴有6级阵风。这种天气派人出海接应15万吨的散货船，那是送命。规矩就是规矩，等勿散。陈站长，不，50万，只要今晚谁能把巨鲨号给我弄进泊位，50万现金我立马让人送来。50万，黄老板。 你的身家性命可真够贱的，林船长、林祖宗，您敢接？只要您敢接100万，我拿我全家老小的命担保，绝不赖账。李渊，你想干什么？封港期私自出海盲操，你想把自己前程全砸在海里吗？你眼里还有没有系统风控？陈老，时代变了，系统风控那是给庸才准备的兜底虐布，在这个码头，我的眼睛就是雷达，我的手感就是风控。老李，备撤，通知2号、3号辅助拖轮，跟我出海套大船。林哥，使不得，水文预报今天有天文大潮，外海暗流大的邪乎。 咱们破浪号才6000马力，盲区里一旦被巨轮的半流卷进去，连个铁渣都剩不下。怕死就滚去后勤洗甲板。今天这100万我赚定了。黄胖子，准备好你的钱，2个小时后，我让你的巨鲨号分不差的贴在3号泊位的橡胶靠绑上。滴滴滴！警告！当前航速8节，距前方浅滩不足2公里。 VTS 呼叫破浪号，立刻减速，立刻减速！林哥，超速了！进港航道限速5节，你拉到8节，15万吨的惯性根本刹不住，雷达受大雾干扰，屏幕上全是微型。雷达是个屁！听海浪拍击防波堤的回声频率，这是涨潮期的顶流，把警报器给我砸了，吵得老子头疼。关警报！我让你关掉，执行！左右主机转速提满，2号、3号拖轮左满舵，死死顶住巨轮的右舷，我们要借这股横流直接漂移过弯。 李渊，出事了！水下突发反向切面流，巨蓝船茧正在向左偏转，冲着2号油码头去了。此处存在密度流，保持平稳操作。波浪号匀速倒车，固定目标船舶船尾，依托主拖轮作为受力支点，微调对方船头朝向。撑住，撑住啊！就是现在，切断倒车，正车全速，抛左双锚。 真了，李船长，你是海神下凡啊！100万，我这就让人抬过去。陈老，结果摆在这儿，这单活我拿下了，你那套老掉牙的规矩是不是该扔垃圾桶了？林渊，你知不知道你今天差点拉着全港的人给你垫背？结果是我把船停稳了，货主省了300万，我赚了100万，皆大欢喜。 放你的狗屁！你睁开狗眼看看你干了什么！为了追求漂移速度，你私自关闭 VTS 力矩报警系统，在最后拉拽船尾时，破浪号右侧主机负荷瞬间飙升到180%。如果那根主拖缆有一丝内部金属疲劳暗裂纹，钢缆崩断的瞬间，反弹力会把你的驾驶舱齐腰切断，里面的人全得变成2截。那只是如果，我的直觉告诉我钢链承受得住。直觉。 干我们重资产物流干引航这一行，你把几千万的资产、几十条人命全压在你虚无缥缈的直觉上。你今天能停住船，不是你技术牛逼，是老天爷今天打盹给你留了一条命。老天爷不会天天打盹，重力加速度更不会跟你讲人情世故。破浪号主拖轮船长林渊严重违反大雾封港禁令，无视风控余量，私自关闭报警系统。按规矩扣除全年绩效奖金20万，停职检查3个月。这100万打赏全额没收当拖拉调修基金。因为你的神机机瞎操作，主机的曲轴已经产生不可逆形点，那艘船废了一半。 老子拿命拼回来的钱，你凭什么充公？那破拖轮本来就该大修了，少往老子头上扣屎盆子！就凭我是这儿的规矩，没有这些看不见的风控成本兜底，你以为你的神机手法在这个修罗场里能活过3个月？规矩，老子生来就是打破规矩的。老陈，你当年断了2根石头，胆子也跟着断了。既然你这么怕死，咱们没法搭伙了。林渊。 离了调度大厅的规矩，外面的狂风巨浪会活活扒了你的皮。不出3个月，我会成立全港最大的私人拖轮公司，到时候你们都得求着我赏口饭吃。今晚全场算我的，兄弟们，敞开了喝。渊哥，还是跟着你单干痛快。这才大半个月，咱们接了3单别人不敢碰的散活，赚的比在银镐站大半年都多。陈山海那个老混顾天天拿规矩卡人，活该他一辈子穷酸。规矩在大海上，老子的手感就是规矩，只要胆子够大，就没有进不去的堡垒。渊哥，是长裕集团的海上堡垒号，30万吨级的超级集装箱巨粑粑，船东要赶在凌晨落潮前穿过恶魔角 S 型狭窄水道进港。现在潮水推得太快，吃水差已经逼近红线，主要赶港10几个拖轮公司没人敢接，都说风险兜不住，稍有不慎是满盘皆输。别人不敢接，是他们骨头软，
这单利润多少？平时3倍的拖行费，外加200万的不挂抵兑奖金。要是能准点带进去，咱们就彻底翻身了。干了！叫兄弟们上船，今晚我就让引战那帮老古董看看什么叫真正的水上漂移。滴，海狼号，这里是 VTS 交管中心。当前轨道宽度不足200米，由于落潮，水深究于不足1米，你们航速达到了12节，严重超速，立刻把速度压到5节以下。重复，立刻降速。渊哥，交轨中心急眼了，水道越来越窄，咱们贴大船贴得太近，不到20米了，不能降速，一降速，这30万吨的铁格子就会失去舵效，直接被落潮的流带走，撞碎在礁石上。给我把驻兵关了，别让那些坐办公室的蠢货扰乱我的节奏。渊哥，水文仪显示，咱们船底的水压在疯狂下降，水被抽干了。渊哥，船不听使唤了，我们再被它吸过去。啊！我的腿断了。林先生，根据联合事故调查报告，本次事故纯属您个人为了抢时间，严重违反狭水道限速规定，在危险距离内强行超速伴航，触发了最低级的按息效应。更恶劣的是，您私自关闭了 VTS 警报，这属于重大违规主观过失。我买了500万的商业全险，我的船成废铁了，我兄弟现在还躺在 ICU 里等着前做结扎手术，长荣集团还要告我船揣擦剂，你们不能管啊！对不起，违规操作导致的事故，没有任何一家保险公司会兜底。长荣集团的1500万理赔清单下午就会送到您的律师那里，您好自为之。陈叔，陈站长，我错了，我彻底知道错了，我不仅是个蠢货，我还是个我害了阿伟。我求求您，您在港务局说话有分量，您帮我求求情，别让他们终身禁驾。只要让我还能摸方向盘，我这辈子给您当牛做马，我去接最苦的活，我慢慢还债。陈叔，我没退路了。你拿什么摸？还拿你的兄弟剩下的那条内腿去摸？你到现在还觉得只要手感好就能解决一切是吗？你知不知道大海从来不杀笨人，他专门收拾你们这种自以为能驯服他的天才。想活命，想还债，可以。从今天起，你别想再碰任何一根操纵杆。您让我去拉缆绳？怎么，你的骄傲比你兄弟的手术费还值钱吗？林渊，你不是看不起规矩吗？你不是觉得那些隐形成本是废话吗？那我就把你扔到最底层的快板上，让你用肉身去体验一下，一艘30万吨的船，如果发生移位，一根绷直的钢缆是怎么教你做人的。没吃饭吗？那个新来的说你呢，动作快点！这个布兰要是掉进海里，绞尽螺旋桨，把你按斤卖了都赔不起。哟，兄弟们快看啊！4号泊位那个像狗一样在泥里爬的，不是咱们港口曾经的盲操之王天才林大船长吗？怎么今天下凡来体验生活了？林船长，这运煤船太重，我这拖轮今天有点不听使唤啊，你可得跑快点，别闪了腰。后退了，二组把前排的缆绳放长，快跟着船往后跑，别让缆绳受力崩断。跑快点，林大天才，没吃饭吗？哎呀，风向变了，得往前顶，往前跑，赶紧收缆绳，快！李渊，你疯了！停下，坐下！那艘船的鱼鳞还没卸干净，现在绝不能晚装锁死，那是死绳。我懂他的节奏，0.5秒，足够了。我倒！睁开眼看清楚，这就是老子当年不听师傅劝告，提前锁死缆绳的下场。老子只废了2根手指是命大，你呢？你以为自己是海神吗？凭你一双肉手去跟4万吨的重力流体对抗？你在这个行当里眼永远是速度和风向，你从来没有低头看过脚下的这片土地是怎么承受重力的。
你觉得我们在调度室里定的那些规矩是狗屎，是影响你赚钱的绊脚石？但你今天用你的狗眼看清楚，如果刚才没有我这个守规矩的老东西拦着你，你现在已经是码头上一具被切成2截的碎肉了。我陈山海定的规矩，从来不是为了限制天才，是为了防备你们这些自以为是的蠢货把别人和自己害死。在这个泊位上，那些繁文缛节，那些看不见的风控余量，就是你们这群底层人的保命符。陈叔，我懂了，规矩是命。林哥，别熬了，明早还得去5号危化品栈桥接外轮呢，歇了吧。睡，明天那艘船容不得半点马虎。快点儿，磨蹭什么呢？这船外籍船当催得急，上午10点前必须开始卸业，耽误了老子的装卸 KPI， 你们全组人都得扣工资。停止开罚！谁让你们用活扣固定级脱离绳的？哼！我当时谁在这大呼小叫？这不是咱们全港闻名的盲操之王把自家拖完的林大天才吗？怎么方向盘摸不成了，跑这来教我做事了？危化品特种装卸安全手第3条白纸黑字，安全绳必须采用承重级钉型防死裂，卸业余量对差不得超过1毫米。你打个活扣，留了3毫米的缝隙，这是在拿全港口的泄密开玩笑。放的连环屁！打个钉子死结，绑上去要10分钟，解下来还要10分钟。老子一天要接3艘船，光绑绳子就得浪费1个小时。3毫米怎么了？这钢丝绳有小拇指粗，难道还能被风吹转了不成？出了事老子担着，轮得到你个臭扛包的废话？滚开！你个小崽子敢拦我！今天这绳子不中打，谁也别想碰这个阀门。林渊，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你以为你还是那个拿高薪的王牌船长？你现在就是条丧家之犬！保安呢？把这个阻碍生产的疯子给我拖走！刘主任，你觉得3毫米的较差没关系是吧？现在是上午9点45分，天文大潮退潮期的2次回涌，会在3分钟后准时撞上这个防波大的缺口。这艘船吃水太浅，重心偏高，涌浪一旦打在左舷，船体必在5秒内向外海发生超过1米的横向快移。那3毫米的活扣匣会在瞬间转化为滑动摩擦，导致安全脱离销无法同步触发，输油臂会被生生扯断。装！你接着算走啊！你以为你是算命子回涌？今天海面平的像镜子一样，哪来的涌浪？给我拉开他，强制开罚！船动了！漏了，完了，全完了！给老子作死！滴滴滴，紧急脱离系统激活，主切断阀已强制关闭。刘主任，看清楚了，这就是你不要的那3毫米微差，在大海上讨生活，这薄薄的3毫米就是一条几百条人命填不满的深渊。规矩不是用来给你省那10分钟时间的，规矩是老天爷画下的生死线。好小子！调度情中心，我是陈山海。5号桥发生违规操作情形，立刻通知安监局全面介入调查，把那个姓刘的调度给我免职送办。通知人事处恢复林渊的特种设备进入渠线，调他去引战展气象数据分析室，从实习生做起。各位董事、媒体朋友们，这就是我们耗资1.5个亿从海外引进的海神之眼全天之后 AI 无人自动靠泊系统。过去我们过度依赖传统引航员的个人手感，效率低下不说，每年还要支付上千万高昂工资。而现在，海神之眼利用浩密波雷达叠加卫星定位，算力高达每秒10万亿次，它能将一艘10几万吨的货船靠泊误差控制在10厘米以内。最关键的是，它不知道贫倦，不需要倒班，更不会跟集团讨价还价要奖金。所以，为了全面配合集团的降本增效 KPI， 董事会刚刚通过了一项决议，从下月起，凡是年龄超过55岁且无法熟操作外语 AI 代码的传统引航员，将全部实行强制内退。陈老站长，您在这个码头辛苦了一辈子，也该把位置让给高科技回家抱孙子了。赵总，这不公平！陈站长脑子里的航道风控数据比任何一台电脑都准。这台所谓的 AI 机器在风平浪静的时候确实好看，但遇到极端海况，它根本没经历过实战。您不能把全港的命脉交给一段没有生命的代码。哼，笑话！人脑能算得过电脑？老李，我看你也是被传统那一套洗脑洗傻了。AI 的算法是无懈可击的，它不需要你们那些神神叨叨的经验。时代抛弃你们的时候，连句再见都不会说。它的算法确实无懈可击，但它的底层逻辑里漏掉了一个最致命的物理变量。林渊，
你这个害死自己兄弟、把拖轮开翻的罪犯，谁放你进高级会议室的？保安呢？把他给我轰出去！赵总，您这套海神之眼是欧洲研发的吧？欧洲的深水良港大多是纯海水环境，但魔都港不同，它处在长江入海口，这里是淡水和海水的交汇处。看清楚，淡水的密度小，海水的密度大。当天文大气叠加季风时，表层是向外流的淡水，而底层则是向内汹涌倒灌的高盐度海水，这在流体力学中叫做重度密度流。你们的浩咪波雷达和卫星定位只能测算水面的风向和船体表面的移速，但它根本看不到水下10米深处那股力量截然相反的暗流。一旦满载的重煤巨船进入这个交汇带，水面风向和水底暗流的受力方向会形成恐怖的剪切力。赵总，这套 AI 在遭遇极致密度流的瞬间，会因为上下受力数据冲突而陷入逻辑死锁，直接死机瘫痪。你把这种有致命盲区的废铜烂铁当成救世主，还要开除全港最有经验的风控大拿，你这是在把整个港口往绝路上逼！一派胡言，危言耸听。你算个什么东西？一个靠违规直觉吃饭饭的废狗，也配在这里跟我谈流体力学，跟我谈算法死锁？保安，把他给我扔出去！立刻气象室打电话，林源因为扰乱会场、散布恐慌，立刻开除，永不录用。天阔，物理规律不会因为你的职级比我高，就对你枉为一面。你撕了我的数据，你撕不掉老天爷的规矩，你会后悔的。把他给我扔出去！算得很准，我会放得很准啊！各位，一个小插曲，一个因为犯错被处分的神经病而已。我们的海神之眼明天就正式接管全港调度权。但你还是太年轻，在这个名利场里叫醒一个装睡的人，靠讲道理是没有用的。资本只相信他花了大价钱买来的机器。陈叔，他们不知道这种洋流，他们不需要知道。李渊，记住我今天教你的最后一课：当系统失去敬畏心的时候，规矩只能用血的代价来重新建立。警告！中央气象台刚发布最高级别的红色预警，超强台风柴神路径突然发生90度诡异折返，预计4个小时后，台风眼将正面登陆魔都深水港。警告！今晚22点，恰逢罕见天文大潮，台风气旋产生的风暴潮叠加天文大潮，将产生10年难遇的极致激浪，全港进入1战备防风状态，所有船舶立刻停止作业，前往外锚地避风。慌什么？我们的海神之眼 AI 系统刚才已经上线接管了，立刻启动应急预案。赵总，1分钟前，一艘满载15万吨液化天然气的超巨吨泰坦号，由于机舱故障错过了避风窗口期，目前正被狂风裹挟着，被迫驶入我们的黄金航道。风浪太大，泰坦号主机负荷过载，已经彻底失去动力。它现在的状态是一枚完全失控的装满液化气的超级海上核弹。赵总，泰坦号主发动机因海水倒灌彻底宕机，船长报告，目前风向正北，风力12级，船体巨大的迎风面产生了500吨的横向风载荷，它正以每秒2米的速度向2号威化坪浅滩发生横向漂移。慌什么？马上启动海神之眼 AI 系统，接快坦号的备用侧推器，通知港区内刚买的3艘大马力智能拖轮进行全自动编队顶推 ，AI 算力每秒10万亿次，区区一个漂移算不明白吗？给我算！AI 已经成功介入，正在计算偏航角修正量，修正量输入完毕，正在向外海智能拖臀下达顶推协同指令。滴，严重错误，严重错误！怎么回事？他在干什么？赵总 ，AI 系统的洋流传感器报警了，水面数据测算水流向东，但深水10米处的传感器却抓取到了流速惊人的向西逆流，上下受力数据完全相悖，产生了强烈的流体剪切力。AI 的底层逻辑库无法兼容这种悖论，它陷入逻辑死锁了。海神之眼醒机了！完了，全完了！我成了千古罪人！马上切回人工调度驻兵，呼叫全港所有拖轮公司，谁敢出海接这趟活，这不是演习，再不出海，半个魔都都得陪葬。陈老，真不是兄弟们贪生怕死，外面的涌浪超过了6，阵风13级，常规拖轮出去，连大船的边都靠不上，就会被浪拍翻。退一万步说，就算靠上去了，风浪产生的拉扯力超过几百吨，哪根链绳受得了？会瞬间崩断，把驾驶切成2半的，出去就是送死啊！
小李，去帮我把4号库里那套最老的攀爬安全带拿来。站长，您干什么去？外面12级风，连拖轮都不敢去。您这快60的岁数，怎么登船？您这是去送命啊！送命也得去。我是魔都港的首席引航员，只要大船还在我的港区里，哪怕用牙齿咬，我也得把它引到安全的地方。连引航员都不敢上船，祖师爷定下的规矩还要不要了？没有拖轮掩护，我就开港主局的巡逻艇去，哪怕撞死在泰坦号的铁壳子上，我也要把人工抛锚的指令当面传达给船长。VTS 3号防波中心，这里是破浪号主拖轮，请求接入调度频段。林渊，你疯了吧？你那艘破船的曲轴拉伤过，根本输出不了全马力。你现在出去就是给台风送点心。我的曲轴确实有伤，最高只能输出80%马力，但这正是我敢出来的理由。12级台风下，想要满马力硬顶自然尾力，那是蠢货找死。我刚才手动测算了底层逆流，当前天文大潮造成的底流偏航角是17.5度。破浪号自重吃水深，它的底盘远比那些浮在水面的高科技完败稳。只要我不超过80%的极限负荷，利用低速顶流的方式，破浪号就不会翻。调度中心听着，我是4号站台李神功，前全回转拖团船长林渊。我现在距离泰坦号还有2海里，这趟活我接了。林渊，你一个人上去没用。泰坦号现在系统全黑，它的吃水极深。如果你在下面用拖船硬顶，不仅推不动15万吨的子重，还会触发按吸效应的子循环。必须有人登上大船的驾驶台，从上方配合你的拖船，放下手部双锚，利用锚链的阻力拉住它。我知道，所以我来做个登船的人。你疯了！你是拖轮船长，你怎么登船？你上去了，谁来开拖轮稳住底盘？打开外放频道，4号泊位，全体带蓝弓听令。大柱、阿伟，你们2个要是没被吓尿裤子，就给老子滚上破浪号的铲板。陈站长，麻烦您带人上一艘巡逻艇，从右侧给我打掩护。10分钟后，我会把破浪号强行卡进泰坦号的涌浪盲区，我上去接管大船，我的兄弟会在下面死死拽住拖狼。今天哪怕把命填进去，我们也要给这头15万吨的疯狗套上规矩的相框。渊哥，风偏角太大了，我们根本靠不上去。泰坦号的引航梯在半空中甩来甩去，简直像一条大铁鞭子。你这个时候爬出去，只要被擦到一下，骨头都会被拍成粉末的。慌什么？把主机竞速压在70%，别去跟浪硬顶。这15万吨的死重虽然可怕，但它的固有摇动周期是恒定的。大柱，给我掐表，测向2个波峰之间的绝对时差。渊哥，右舷后方有船靠近，速度好快。陈叔，您来干什么？这里是涡雾区，快退出去！林渊，给老子闭嘴！老子在这个码头干了40年，轮不到你来教我做事。泰坦号的自动吃水系统失效了，它现在的吃水线比正常深了2米。你用以前的数据去算它的摇荡周期，只会让你死在引航梯上。这里面是我今天早上根据天文大潮和台风石块手算出来的风切主极值密卷，里面有泰坦号当前最真实的受力数据。林渊，拿着我的规矩，加上你的天赋，去把那头铁家伙驯服了。记住，永远给自己留15%的余量。大柱，接舵，按照纸上的新周期，把破浪号靠过去，左满舵，微速进车，切它的半流死角。明白，明白。元哥，10秒后到达第1个波峰。3秒，涌浪托底。1秒，起跳，起跳。元哥抓住了。Prayer time is over, Captain. God isn't watching this sea today. I am. What have you done? You've cut the only intelligent assistance system. 在暴风雨面前，没有逻辑死着的 AI， 只有人手和规矩。VTS 调度中心，这里是泰坦号驾驶台，我是魔都港引航员林渊，我已经接管本船指挥权 ，AI 系统已物理切除，全船转入手动紧急模式。收到，论机舱手动模式启动。大副，立刻切断液压锁死，释放船蝎左右双锚，不要抛到底，每边给我放5个铆链结，我要用双锚在海底的拖坠力做水下刹车切。轮机长，下底舱就算用手摇，也得给我把备用发电机摇起来，我只需要1分钟的侧推器供电。
外面破浪号上的兄弟听着，我是林渊，立刻用主拖缆带住泰坦号的左船尾，不要满负荷硬拽，用85%的马力把它的船尾往深水区带。我要给这头巨兽硬生生掰出一个转弯半径。还愣着干什么？执行命令！释放双锚。林，距离暗礁只剩1.5海里了，我们的横扑速度达到了3对，停不下来，跟不下来，更糟糕！闭嘴，大副，滚去守好你的抛锚闸，听我口令刹车。锚链下风速度太快了，刹车带要烧穿了。不管它冒不冒烟，给我放到第5个锚链节，立刻死死刹住！降速了，赵总，泰坦号的船阶总向速度降下来了，双锚在海底拖转，成功形成了水下刹车肖像。不对，老李，你看船尾，完了，这是死亡甩尾，船头保住了。船尾一旦切上暗礁 ，LMGG 薄膜舱一样会破裂爆炸。林，尾部侧身仪报警，距离海底礁石只有不到10米了，右转，快下令右满舵把船头摆出去啊！右满舵是找死，全都不许动作盘。破浪号，我是林渊，大柱，听清楚我的每一个字。渊哥，你说，主拖栏张力已经达到90%了，再硬拽就要崩断了。谁让你硬拽了？大海的脾气，你硬顶是顶不过的。大柱，听我口令，松烂，把主拖栏的张力降到40%，然后把破浪号的方向给我向右舷顺风向偏移30度！你疯了！本来船尾就在往右边飘，你还让拖船顺着风的方向走，你是嫌我们死得不够快吗？啊！收到，松烂，右舵30。动。轮机长，备用侧推器电力供上了没有？调出来了，只有1分钟的电量，1分钟足够了。打住，就在现在！给我把破浪号的马力推到85%的极限，拉住那个30度角，船头侧推，全速向左，配合海底双锚，给我把船头往深水区带。撞过来了，船头撞过来了，船头撞过来了。避开了，警报解除了！老天爷呀，他竟然借着12级的台风，给15万吨的船做了一个原地掉头！不可能，人脑怎么可能算得这么准？这到底是什么怪物？林渊，你做到了，真的做到了！所有人立刻收起你们的眼泪，危机才刚刚开始。VTS 调度中心，我是林渊，请报告3号避风岗位的具体情况。3号避风岗位目前处于台风眼的风口边缘，因为是应急岗位，长度只有400米，泰坦号船长380米，这就意味着你必须在12级的横风中把这艘船塞进一个前后余量各只于10米的狭窄车位里。10米的余量足够了。陈叔，您教我的15%的风控，今天我1分不少的全部压在这一把上。大柱，破浪号绕到船前右舷，给我顶死它！全船准备最后的毫米级盲操靠波。距离泊位防波篱还剩最后500米，风向偏北，风力12级，阵风13级，横向拖压600吨。收到。大副，少推气功率压到30%。轮机长，主机微速倒车，把向前的进性卸掉一半。破浪号，大柱听令，把你的拖轮死死卡在泰坦号右舷的船尾受风面，用70%的顶移功力扛住那600吨的横风框移。收到。渊哥，顶不住，涌浪太大了。破壁号的船体倾斜阻超过30度了，再硬顶，一个大浪打过来，我的船会直接翻底的。糟了，泰坦号受方面积太大，破壁号的马力根本抗衡不了12级的横风。泰坦号的船体正以每秒1米的速度，向着混凝土防波堤横向砸过去。林渊，你疯了吗？现在不仅不顶住横风，反而要松开拖轮的顶用力，泰坦号会直接砸在码头上的，你会把我们全都害死的。执行命令，大柱，降马力，不要硬扛了，顺着风势，让泰坦号贴向码头。暗壁效应的逆向应用，好小子，他不仅把规矩吃透了，他把物理法则玩到了化境。陈站长，
什么是暗壁效应的逆向应用？当15万吨的巨轮快速横向逼近一面巨大的实体混凝土墙壁时，它庞大的船身会把船体与码头之间的海水疯狂挤压。这就好比你拿着一个巨大的针管在水里用力推，因为码头是实体，这些被挤压的海水无处可去，只能在船体和码头之间形成一个高压水电。林渊根本不是在送死，他是在利用12级的狂风强行制造这个高压水电，风力越大，挤压越狠，水电的反作用力就越恐怖。他用大海本身的力量做了一个天然的、足足有几万吨抗压能力的超级液压缓冲器。高压水电正在崩溃，水流开始从船首尾两侧配压，反作用力正在衰减，横向阻力系数0.3、0.2。就是现在，主机微速正车，2秒钟立刻停机，先推气，左满功率，爆发1秒。4号泊位带缆组，给老子打好钉子防滑死结，立刻抛缆锁死。波浪号顶住右舷，15分钟内绝不能松劲。泰坦号全船双锚锁死，主机熄火，所有油路气路物理切断。神，您是真正的海神。陈叔，您教的规矩，我一分没差的守住了。你别得意，这次是欧洲厂家的 AI 算法没更新淡水模块，不是我的错。机器替代人是早晚的事儿，你这种靠体力的底层苦力，早晚会被淘汰。赵总，到这个时候了，你还在迷信你那套冷冰冰的代码？代码确实不会累，但代码永远学不会什么是敬畏。在空调房里敲打出来的算法，算不出12级狂风中一根烂绳崩断时喷出来的血有多烫。机器可以辅助我，但机器永远代替不了在这个码头上拿命填出来的规矩。你被淘汰不是因为算法的等漏，是因为你那颗傲慢把人命当成数字的资本心脏。快走吧。林先生，这是我们集团连夜开会决定的。您之前那场事故的1500落赔，我们全额撤销。这箱子里还有500万美金的无记名本账，是我们对您这次泰坦号10万吨 LG 的微薄答谢。另外，只要您点头，长裕集团亚太首席航海分空官位置就是您的，年薪2000万起步，配私人直升机，您再也不用去闻那股难闻的柴油味了。钱我收下，当初欠你们的债一笔勾销，剩下的钱我要成立一个全港底层的水走断缆伤残基金，专管阿伟这种工伤下半辈子。那聘书呢，林先生？全球航运界不超过10个人啊，聘书拿走。跨国公司的红酒再贵，我也喝不惯。替我谢谢你们董事会。渊哥，那可是2000万啊，能买多少艘破老号了？你怎么说拒就拒了？臭小子，在大海面前，多少钱能买来命？老子现在要的不是钱，是那条护城河。渊哥，谢谢你。林渊，你知道引航员的英文为什么叫 pilot 吗？因为无论科技发展到什么地步，在这个险恶的水上世界，必须有一个人要在狂风骤雨的时候登船，去代替老天爷掌管方向。30年前，我的师傅一棍子打断了我的腿，让我懂得了什么是暗涌。半个月前，我把你踩在泥水里，让你学会了什么是规矩。林渊，你是个让人胆寒的天才，但天才的通病就是容易忘乎所以。这个罗盘不带任何电子芯片，我把它交给就是让你永远记住，不管外面的事怎么变，不管 AI 计算的有多快，做咱们这行的心里必须悬着一把冷冰冰的物理尺子。师傅您放心，看不见的护城河，我林渊拿命守着。谁是这里管事儿的？喂，我是今年海事大学的特招优秀毕业生张狂。听说你们这里的拖轮船长赚钱多，给我安排一艘最大马力的。我当年在模拟器上可是闭着眼睛完成过航母漂移的。闭着眼漂移，在这座码头没有模拟器上的天之骄子，想摸老子的方向盘可以。脱掉你这身花里胡哨的潮炮，滚去4号站台，给我去拉3个月的带缆绳。每天扛着100斤的金刚烂绳，在泥水里跑够20公里。盖雨暴的时候，打防滑结的时候，用你的脑子给我死死记住，松了1毫米，漏了1滴水，立刻给我滚出这个码头。你让我一个特招高材生去当扛包的苦力？记住了，在这个行当里，科技和天赋永远是皮儿要是裂了，多受点苦。规矩才是保命的。骨头要是断了，那是要。小海，带他去领那件橘红色的反光马甲。
破浪号3号毛翼准备接船，吃水叉核对完毕，准许发车。